买了个特别好玩的立牌，一个蜡笔小新的立牌，还有那么多的小内裤。先给他的内裤都摆好，你可以给他穿内裤，每天都能换一条不一样的，这东西有意思，我很喜欢。守候你的心情要对全世界宣布，成就的不朽其实很污，我隔壁恩不身家的王子和公主，魔幻的帷幕等待你带入，魔法城堡因你而坚固。想我一次，如果你因为我而尝试，如果你看我的电影，听我爱的 CD， 如果你能带我一起旅行，如果你决定跟随感觉，为爱勇敢一次，如果你说我们有彼此，如果你会开始相信这般恋爱心情，如果你能给我如果的事。窗外的雨，我刚才说的是什么？他包装盒好好看，鸽子的，再看。真希望雨能下铺，听听雨的声音，一滴滴清晰。快看啊，宁创又上新盲盒了。来的这么决定，因为你每个害羞的反应。拉长耳朵听我紧张神经，细胞全面戒备，你的电话绝不漏接。 Re 爱的和弦里也恐怕往外，或许让你月底再考虑通话费。其系列可循环使用冰块，这个看到好多人买了。然后我那天去逛街的时候没有看到，所以在网上买的。我们到处来看一看吧。
可爱了，它的图案真的好可爱，有米奇头的，然后有手的，然后粉色的蝴蝶结。现在我们要把这些冰块记得洗干净，把它放在冰箱里冷冻3到5个小时。一个人的时候，在陌生的街头，抬头看着繁星夜垂的天空。I know, I know， 地球另一端有你陪我。我转了千年，那天我翻阅词典，查什么字眼形容一件事，它遥远天边，是否在海角对面？聪明勇敢有力气，我真的羡慕我自己。后拉圈也没问题，后空翻两周在性格里。So hot， 太阳雨和你，我对你的思念都写进纸和笔。今夜你在我的梦里。